到底为什么要来澳洲？澳洲跟台湾的差别在哪里？所以呢，一比较起来就发现，台湾的薪资在增长上面是非常的缓慢的。第一年在台湾当护理师到我离职的时候，薪资涨幅大概就是几千块台币这样而已。甚至呢，有听说过就是有一些护理师不舒服到要打着点滴继续上班的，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听过。所以在台湾呢，护理师病假是不好请的，也不太敢请。在澳洲这边的话，有一个比较好的一点就是所谓的病假，一年呢一个 full time worker 最多就是10天的病假可以请，那其中有3天呢是可以不需要提供任何医疗证明的，不用任何 sick certificate， 你就可以直接请假的。就比如说你身体痛啊，或者是Hello, how's everyone going? 大家好，大家新年快乐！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约翰尼 Johnny。那今天终于是比较有空，所以要再来补台澳护理师差异的第2集了。很抱歉拖了这么久，自己也没想到这个主题居然可以从去年做到现在。那如果你看到影片一开头的资讯，对于台澳护理师差异有关于薪资和福利这边的资讯有兴趣的话，还请记得去看我的上一集第1集哦。那最近在台湾的医界算是也是蛮不平静的，从医院的关床潮啊，然后护理师的大离职潮，健保的薪资，然后最近又有可能要推65岁以上民众免健保费。不过这个不是今天探讨的主题哦，只是想要跟大家讲，如果你有注意到这些问题的话，我很开心，因为就是有越来越多人知道，就是护理界甚至是医界的困境，面对到这些问题。毕竟我们要解决一个问题，首先呢就是要去正视这些问题。而我今天做这个影片，我之前做的影片，主要的就是想让大家知道，就是护理界的困境、护理界的问题，从而增加护理环境可以改善的一些可能性。那如果你觉得看完这支影片，觉得这个资讯对你有所帮助的话，那还请你给我一个赞，然后分享给你所有在护理界的朋友们。这样好，那我们就开始吧。OK， 那谈到护理师工作压力的话，大家第一个会联想到的应该就是所谓的护病比。在台湾这边的护病比，我在全年护训这边有看到，在民国113年3月的时候有更改了这个标准哦。在医学中心白班的话，一般病房是1:6，小夜是1:9，大夜是1:11。那区域医院以及地区医院的话，就可能比例会再高一点。那我们就是以医学中心来看，毕竟我之前待的就是医学中心这样。在澳洲这边的话呢，护病比呢是在昆士兰地区一般病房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在昆士兰地区一般的护病比呢，白班跟下午班呢是1:4，然后在 night shift 的话，大夜班就是1:7这样。大家就可以看到就是这数字上面的差别。但是即使台湾公布新的护病比规定，真实的护病比总是跟理想还存在着一段差距。规定终究只是个规定，实际的情况呢，往往跟理想有一些出入。有落差的原因呢，大家总是说就是计算方式的不同，但计算公式永远是个谜，或者是一个这是不能说的秘密啊。OK， 那看完一般病房的比例之后，我们在医院还有其他的所谓特殊单位，比较常听到的就是加护病房跟急诊。以加护病房来说的话，我之前在台湾的外科加护病房就待过，那个时候照顾的比例大概就是1:2，非常偶尔会变成1:3。那在澳洲这边的话呢，基本上就是1:1，甚至在6个 nurse 的1:1之外，会再配搭一个就是比较资深的人力，然后去协助各位，这在台湾也是比较少见的。那谈到急诊这边的话呢，急诊又是一个更特殊的单位。拿我自己的经验来讲的话，当初在急诊，急诊的环境呢，就是有分为轻症、中症跟重症3个不同的程度。在轻症的比例呢，我当初在急诊呢是可以照顾1:1到10到15个病人。那中症的话是1:8，重症的话是1:4。当初在转照课程的时候呢，在澳洲的急诊实习，那时候的急诊室轻症呢是1:3到4，然后中症是1:2到3，
重症的话则是1:1。当然，这些在急诊的护病比其实是浮动的，即便在澳洲护病比也是浮动的。所以说要看当班的 nursing manager， 然后去看病人的严重程度，那他们就会去调配这个护病比，但基本上是不会差太多啦。然而，以我之前在台湾的急诊经验呢，这个数字呢其实是可以突破天际的。其中一个例子就是当初我还在上班的时候，有台南的大登革热爆发，那时候的急诊室是被塞满的，可是病人还是一直挂号进来。那这个时候甚至要把病人安置在医院的大厅。那时候我照顾轻症的话，我记得最高纪录是可以照顾1:40这样。除了护病比这个直接造成工作负担上面的压力之外，护理师呢有另外一个会造成身体的压力。这个东西呢，就是所谓的轮班制，想必大家都有听过。在台湾跟澳洲呢，其实都有所谓的3班制啊。毕竟医疗行业这个东西，就是要24小时都要有人去提供照护，才会有一定的安全性。在台湾的话呢，就是要看医院啦。有一些医院呢规定呢，你在1个月之内就是一定要轮所谓的3班，几天的白班、几天的小夜跟几天的大夜。不同的班别要转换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去做一个调时差的动作。在做这个调时差的动作呢，有时候是非常非常的痛苦的，有时候甚至要用个1-2天才可以完完整整的调完时差，那有时候甚至是还调不完。也就是因为这样呢，女性的护理师啊，就是常常会有那种月经周期混乱，然后情绪低落等等的问题。在澳洲这边呢，其实也有画画班。尤其是在医院里面，我去过的医院就是有规定1个月里面你签的时数是多少，你在这个所有的时数里面呢，有多少呢是要是白班，有多少要是小夜班，有多少要是大夜班。这一点的话，在台湾某一些医院呢是比较好的。例如我之前在成大的经验，即便是有要轮3班，可是它是允许你包班制的，也就是说你1整个月都是上固定一个班别。那你下个月可能是不同的班别，那你就只要在月与月之间呢，再去做一个时差的调整就好了。相比于在1个月里面调了好几次，那你在月与月之间去调1次，这是相对是比较人性化的。这一点呢，我觉得在台湾某一些医院呢是比澳洲还要好的。谈完轮班之后呢，我们来谈谈交班。大家都知道，在班与班之间，护理师呢都会有一个交班的动作，就是大夜班要交接给白班，要让白班的 nurse 知道病人的状况啊，做了什么检查，然后现在在等什么啊，跟他们做一个稍微的总结。这样在台湾这边的话是每个班与班之间是没有重叠时间的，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上白班，白班是8点到4点，然后小夜班是4点到12点，可是你4点开始交班，小夜班不会想说提前来啊，因为他没有人付他钱啊，他为什么要提前来听你交班？那这样导致就是白班只能在4点整开始交班。那交班又需要时间，所以通常交完班之后大概就是15-20分钟，甚至是半小时、1个小时就过去了。可是这些时间呢，都完全不是算在你的那个上班时数里面。这一点呢，澳洲就是不一样，因为澳洲就知道你交班就是需要时间，所以通常呢会有一个半小时的重叠，最少呢是有15分钟的重叠时间，让你去做这个交班的动作。毕竟如果你今天他们没有要付你薪水，那你就想说我赶快交一交我就要走了，谁想要那个留在这边做白工？所以他们在交班的时候就会交得很快，有时候呢就是为了要下班，甚至就是乱交班。那有时候可能会漏掉一些很重要的东西。那交完班之后呢，下一班可能要去消化一下，然后就是想说有什么漏掉的问题啊，想要问。可是因为白班交完班之后呢，就马上就跑了，那也没有人可以问，就导致有一些漏交班的东西。那这些都可能会导致病人照顾上面的一些疑虑。所以我觉得这一点的话是澳洲比较好一点的。Alrighty。在谈完轮3班跟交班之后呢，让我们来谈一个另外一个也有关联的班，也就是所谓的点班。以我自己的经验呢，以前在急诊上班之前呢，我们就要去检各种医疗器材啊，不管是 defibrillator 啊，或者是 pump 啊，急救药物啊，我们都要去确保这些东西呢的常备量是足够的。毕竟只要不足够，可能在病患量大的时候呢，你就会没有东西可以用，就会影响到病人的安全。可是呢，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们在班与班之间呢，时间是没有重叠的。那我们这些点班的时间从哪里来呢？没错，当然是要用自己的时间的。所以通常呢，我们在8点表定上班之前，大概半个小时，我们就会来点班了。
尤其是你今天要点的东西呢是非常的多，然后可能是四散在各个角落，在急诊的各个角落，你就要东奔西跑去找这些东西，你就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去点班。那这些点班呢，它也是不算在你的薪资范围里面的，毕竟你就是交班跟交班是没有时间重叠的，也只能用自己的时间去点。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点电击器 defibrillator 这个电击器呢，它有时候呢还能提供一个叫做TCP 经皮心脏竭力器的一个功能。在有一些病人呢，他就是用这个 TCP 嘛，那有下一个班的人要来点班，他要点这个电击器，所以他就要确定这个电击器的充电功能是不是好的。有些人呢习惯是不会拿那个电极板起来，那就直接在那个仪表上面就是充电，然后就是放电这样电击。结果他没有看到这个电击器呢，其实是已经接在病人身上，用那个 TCP， 结果就是充电，然后放电。那他一按放电之后呢，他就会听到一个就是发现它充电了，然后居然电下去了，电在病人身上。那这些都是确实发生过的，也是既好笑又危险的一个故事。所以想要跟大家讲，就是因为点班这个事情呢，有时候也可能会造成一些病人的危险。毕竟你要花自己的时间嘛，那你花自己的时间，大家就想要赶快用啊，不然谁想要去做这白工，对不对？如果说之后可以把交班的时间有一个重叠呢，让大家可以去好好的交班，去好好的点班啊，我觉得都可以相对的提升一点病人上面的安全。那在澳洲这边的话呢，就没有所谓点班这种东西了，不然你是要点电击器啊、仪器啊、器材这些东西呢，基本上都不会是护理师的工作。我们有所谓的 maintenance guy， 也就是所谓的负责管理各个电器啊的那些职务的人，那他们就会去负责检测这些仪器，确保它是不是功能正常啊，数量有没有对啊，所以是不是在护理师的工作范围里面的。然后在其他的像是急救药物啊，之前在台湾的急诊就会有一个急救车嘛，那急救车里面就会有很多的药物啊，像 epinephrine 啊、Lasix 啊、Jusomin 啊那些东西，那你就要去点那个数量够不够，毕竟你就是要确保紧急的情况你赶快可以有急救药物可以用。那有一些药物呢又长得很像是 epinephrine 跟 Lasix， 就是长得很像，那你在点班的时候要很快啊，点一点，就发现好像10支都对，下一班点的时候就说里面10支，结果有一支是 Lasix epinephrine 里面有一支是 Lasix， 你点班怎么点的？才发现居然有人把它调包了，调虎离山这样，然后就是鱼目混珠，一支 Lasix 进去，那你这个时候怎么办？你没办法，那你就只能去生一支 epinephrine 出来。那好险的是那个时候呢，我们有所谓的一个百宝箱，不晓得现在这种东西还在不在？那个百宝箱是我们的救命恩人，我们会有一些你知道，这是不能说的秘密啊，不好说的秘密，好就不讲了。OK， 那我们来看澳洲这边的情况是怎么样。澳洲这边呢，确实也有一些常备的急救用药啊，或者是常规用药。不过呢，并不是所有的护理师都要点，只有 nurse in charge 要去点。第一个，是交班的时间是有时间重叠之外呢，你当这个 nurse in charge 去点这一个班呢，你在当班呢是可以多拿一些钱的，你就会有 nurse in charge 的 pay。那这些钱呢，你多做一件事情，你多领一点钱。那你也是领得心甘情愿，是不是？这一点呢，我觉得是澳洲是比较好的，比较人性一点的，大家可以参考一下。OK， 压力的部分就讲到差不多这样，觉得重点就是讲到这边就好了。接下来就让我们进入台澳护理师差异的社会地位部分吧。OK， 好，那讲到社会地位这一部分呢，这个主题有点难讲，毕竟地位这个东西呢，很难去量化，也很难去客观的描述给大家，所以在这边呢，我会提到比较多所谓的个人感受。在这个重视人权的年代，有尊严的被人家对待，应该是最基本的人权。而护理师呢，在工作的辛劳程度跟薪资不成正比之外呢，时常在上班的时候呢，没有得到应有的尊重。在这样的情况下呢，言语暴力啊、肢体暴力啊、医疗暴力啊，这些事件就很频繁的发生。一名男子入住医院时，上周六似乎是因为厕所的整洁问题，与医护人员沟通时，就在言语上有用恐吓的方式对话，让现场护理师相当不舒服。屏东恒春的一间医院发生了医疗暴力事件，相信这些报道大家也都不陌生，我想这也是为什么大部分能跑的都跑光了。
在这样的环境下呢，你要我讲一个理由，然后来说服目前在工作的护理师继续留在临床，或者去说服其他的父母们，让他们的孩子们未来就读护理系，这是非常的难的。关于尊重的这个议题呢，我想最直接浮现在我脑海里的例子呢，就是护理师证明运动。印象中，在我还在台湾当护理师的时候，就常常听到，小姐小姐，先生先生，那个谁，不好意思 ，Hello。Here I come. Oh, here I come. Oh. 那个我点滴没了，可以帮我看一下吗？你好，我们是护理师，我们是有职称的。那这个情况呢，尤其发生在台湾的女性护理师，常常听到小姐来啊，小姐去。那这个议题最让人无法接受的就是连照顾病人的外籍看护都开始叫起了小姐小姐。我当初听到的时候就是难以置信、傻眼，然后就是理智线差点断掉，然后很想要冲过去揪住那个外籍看护，跟他说：“我们不叫小姐先生，我们叫护理师。”那这也会影响到你上班的心情，那有可能会影响到病人的安全。不过在我在台湾工作的几年之间呢，我发现这个情况呢，其实是有慢慢的改善。相信现在的情况应该是有更友善一点。不晓得大家的感觉是怎么样？大家可以在底下面留言，让我知道一下。OK， 那讲到这边，就有人会说，护理师就只是一个职称而已啊，有这么重要吗？以我的感受是，当然重要。如果你今天连一个人的称谓、名字都记不住，那很难说你对这个人有多尊重。特别是你是需要协助、有求于人的情况下，没有一个人是不想被尊重的，尤其身为一个专业人士。那究竟是为什么护理师不被尊重情况如此常见呢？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我上支影片下面的留言，还有这些。或许护理科护理系的录取分数相较于其他热门科系来讲比较低，但也不代表就是我们毕业之后的本职学能不好吧。那既然我们的本职学能、我们的专业知识没有问题，在工作的时候工作态度也没有问题，我觉得得到基本的尊重，这也是非常合理的吧。这一点起码在澳洲就是这样哪怕你今天是刺一个包手，你今天有很多的耳环啊、刺的鼻环啊、舌环啊、眉环啊，或者是你的颜色染了一个五颜六色，只要你今天在上班的时候，你的本职学能、你的专业知识够，那你在职业的时候专业态度、你的专业度有出来，基本上一般的民众都是非常的尊重你的。哪怕你今天是水电工，或者是你的工作是需要大量劳力的，这些都没关系，只要是你的工作能够对这个社会带来一点的正面回馈，那大家都是非常尊重你的职业的。但是呢，在台湾这边呢，就是本着一个华人的旧有思想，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这个概念呢，硬是将人阶级化，分出了一个高低，也导致就是大部分的华人呢，就是会以学测啊、指考啊、入学的分数越高，大学的名称越好听，而决定一个人值不值得受尊重。那这一点在澳洲是比较好的，就是没有这么大的阶级差别。会读书这件事情本身呢是没有问题的会读书就是一个技能嘛，那这个技能就像是你会运动、你会跳舞，或者是你会唱歌一样，就是一个能够让人家欣赏的一个技能。那为什么今天会读书的这个技能会受到这么多的尊重呢？我想其中有一个比较显而易见的答案呢，当然就是这一个。因为你今天呢，在会读书的情况下，你可能就会容易的考进一个好学校，得到一个很好的工作，你会得到一个很好的薪资。所以呢，又回到最根本的原因，也就是所谓的薪资问题。如果你今天不提升护理师的薪资问题的话，大家就对这个职业就没有兴趣，没有兴趣的话，就不会想要去读这个科系，那这个科系就会变得不热门。不热门的话，录取分数就会变得比较低。比较低之后呢，大家又会觉得这个职业很容易进去，不会读书，所以就会觉得不太尊重这个职业出来的人，这个行业的环境就会变差。那变差之后呢，就留不住人，这样的恶性循环就只会一直重复的下去。所以呢，不从薪资问题来做改善的话呢，一切我觉得就是一个死局。其实护理这个话题一直以来都是一个水很深的话题，也没有太多的人敢去碰。那我也很怕讲的刚刚那些分享之后呢，会惹我的一些以前的老师啊，或者是教授们不开心。在这边呢，跟大家说个抱歉。我今年还要回台湾过年，所以拜托不要拒见我，我会去看大家的，跟大家拜个年。不过就像我影片一开头讲的，我做这些影片呢，就是想要让更多人知道护理的困境，
为了护理发声，那期望我这些动作呢，可以为护理之后的环境改善啊，来尽一点心力。之后呢，我就会开始分享一些澳洲的日常开支啊，以及大家比较有兴趣的税务问题，然后来解析就是澳洲的护理师到底能不能存到钱。还请有兴趣的朋友们记得订阅我的频道，然后分享我的频道给你有兴趣的朋友们，那给我一些鼓励，也可以留言跟我讲哪一些主题你有兴趣的。我在工作之余呢，有空的时候呢，都会尽可能去更新影片。大家多多关照啦！我是澳洲护理师 Johnny，大家下次见，拜拜。